不是外卖咖啡喝不起，而是自己在家做更有性价比。20秒一杯浓缩，45秒一杯拿铁，太香了！关键只需要3块钱一杯。新入手的这款爱摩克 CM5520咖啡机，终于在家可以实现咖啡自由了。研磨一体的设计，把咖啡豆加进去，豆浆容量很大，不用频繁加豆。20个档位可以调节研磨的粗细度，搭配金属手柄的接粉环，直落式粉冲设计，可以做到不卡粉、不飞粉，新手小白也能轻松上手。100元价位的咖啡机，却有着大几千元咖啡机才有的冷热双萃功能，可以制作浓缩，还可以制作冷萃。蒸汽系统打出来的奶泡很绵密，可以轻松制作咖啡店同款的卡布奇诺，轻松满足日常咖啡需求。再搭配上喜欢的吐司，真的是幸福感满满啊！